三大职业即将觉醒：法师、黑暗妖精、枪手、天堂恋职业觉醒。7月8号，解放能量。小时候呢，其实家境也不是这么的优渥，其实我都是半工半读的。有人来讨钱，然后他就说：“今仔日钱啊，无要提出来，看是要等卡还是要等手。”我们家已经那么穷，上个很贵的外托啊。我妈妈就跟他讲说：“明仔总 take。”我骑着机车3点半就开始跑，一家一家这样倒到真的到最后那跑路了。这种遭遇让我觉得说，但是老天爷在跟我开玩笑。50几岁了，还愿意站上这个舞台唱自己的歌，因为我觉得唱歌是我一生最快乐的事。我等爱啦，等爱你身边，很有魅力的大叔，就赞嘞，赞嘞哈！坚持初衷的对啊，你怎么这里家看你表演，我欢喜吧。唱得非常的好，你就是你，你的声音无可取代。这么多的不顺遂，可是呢，他始终这么乐观。我觉得他的歌声很有故事性，他是用生命在表演啊。对歌唱的喜爱就是完全透露出来，真好听，谢谢谢谢。欢迎来到平民巨星。这个舞台是一个非常公平的华丽舞台，只要你会唱歌，各个行业，从国小的孩子到爷爷、叔叔、阿公、爸爸妈妈都可以站在这里。当然，这个年龄不是问题，但是就是要凭实力，然后得到晋级的机会。祝福今天的参赛者。首先欢迎5位评鉴团老师，欢迎。好，当中有第一次来的啊，豪哥，是，焦哥好，焦哥好，我是新生啦。会是什么？你看这个选手，你会在意什么？我比较在意的是他整体的呈现啊，整体的，所以外形很重要吗？我个人是觉得，像我就是以外形吸引到大家，所以外形我特色啦，特色，我是指特色。姐姐不要那么激动，好，但是对于太精致的，我可能会有反感啊，真的吗？对不对？我觉得他长得刚刚好，要有亲和力。每一个评鉴老师都有自己的看法，其实对选手来讲也是很好的经验然后另外一位也看过好多选手哈，昌宪你好，焦哥大家好，以后也要叫你一声宪哥。买啦你，宪哥，请问老公，你看过就这里选手对吗？啊，给你几个位置哈，是要给意见的。你会给后台正在准备的选手什么建议？因为其实我比较看到一个可能歌手正在舞台，他想要表现的时候，我会想更了解他更多，可能听他的故事，再从故事里面得到他在歌曲里面的一些情感。故事会加分吗？我觉得会，是真实的人生故事。对。那我们这里特别多，因为每个人都是带着生活历练或是梦想而来。当然还要有位大嘉宾，因为最后的 winner 可以跟他合唱，留下一个完美的回忆。欢迎台语界的超级天后黄妃。哇！哇，欢迎辉姐，游玩是加水。谢谢大家好，我黄妃啦。嘿，那你黄辉有啊，就我们一个哈，因为咱这部是叫平民巨星嘛，每一个巨星在成为巨星以前都做过别的行业。是啊。你进前是做什么？洗头啊。啊，对，她是有名的洗头妹。不啦，那是除了洗头之外，今天有没有别的答案可以聊？我想一下，真正无呢。真的哦。因为阮兜我上细汉。嘿。然后我会记阮姐讲，因细汉捌去搬砖啊趁钱。哦。
嘿，啊我上吃香无，里面我就拢对咧行，对咧食，啊对咧好。因去打工，你就对咧好，伫后壁对咧好。无爱互我买，我就好。哦，我出名爱好。哦，好就物件食。哦，啊就是安尼练肺活量。哦，他的肺活量，哎，这问到一个有趣。开玩笑，还可以开玩笑。真的啦，好是对巴肚啊，巴肚一直出来了无？哦，所以您的人生的历练就是洗头妹啊，就变巨星的，就这样子。哪有巨星啦？中间没有坎坷嘛，还是有嘛？有啊，对不对？系啊，嘛是爱结婚啊，嘛爱生囝啊。迄你领导的代志，我无咧管你啦。我是讲，啊，无你结婚，你唔是领导的代志呢？就是阮导的代志，啊，阮导的代志你嘛莫管，好不？啊，我无要甲你管啦，你家己讲。好啦，你是要来玩假哦啦，来，抬杠。哦，啊，小蛋的重点是你要甲这个选手吼，给他们最中肯的意见，还有选一个人要来甲你合唱。一个哦。嘿，啊，你来倒算咯，吼，啊，你有啥物要求无？咱可以要求，你对后台这几个选手有啥物提醒无？我是感觉，望像我这个紧张就好。卖紧张的万事成。好，真的。后台的朋友，请你们做好准备，给我们最好的表现。平民巨星正式开战。平民巨星比赛规则共分为13场赛事，每周选出周冠军，每月由周冠军角逐月冠军，最终由月冠军竞争最高荣誉的总冠军。周冠军赛事来自各行各业的5位歌唱好手，各自对应专属标签。根据巨星导师的选择，依序出场演唱。经过2轮淘汰赛后，夺得周冠军的选手将可获得与本集巨星导师合唱的殊荣。首先，当然是要看看这些来自各行各业的朋友的关键字。请看今天5位选手，他们的标签分别有“叫我第一名”、“铁肺”、“17”，还有“大船入港”、“甜美小公主”。你看都一个较趣味，还是较有兴趣的？我感觉第一名先来好啊。安尼哦。系啊。你想先看那个第一名？第一名。就臭屁的呢。有一点点，我就减一点仔臭屁。哎，几位呢？有没有想看哪一个啊？啊？我会想看大船入港。大船入港，这个很奇怪的一个。不是，因为我本身我是港星嘛，我住基隆港。哦，你港星啊？对，我就觉得说，你高雄港的港星，你嘛港星啊？哦，安尼就叫港星哦。你港星啊？对，所以焦哥，我对大船入港那个港。我特别感到好奇，有感觉。好，对，不知道会不会是行船的人，对不对？其实搞不好他是跨行来唱歌的。我想看叫我第一名，哎，也是想看那个，对啊，有点口气有点大嘞哦。好，哎，俊逸呢？我也是叫我第一名，我想加球掉哈。好，那就3票啦，就他了，好不好？就 get 出来，看我搞啊，哦。后来我们不要让后台的人越听越惶恐，哈，真的先来听听歌声比较重要。叫我第一名。一鸣惊人。这条路袂当搁回头，感情嘛只有放嘴流，一出路边的野狗，点点地喊。哦，来者不善哦，有气场哦，请上舞台，欢迎第一位。标签叫我第一名，来，走上平民巨星，属于你的舞台正中央 C 位。你好，主持人黄飞你好，然后各位陪审团的老师好。陪审啊，我不是来陪审，我们来陪审的。没有，阿丽这下你就法官啊你。无嘞，做好笑，搞摕整个鸡头毛来斗的。啊，都就懵了，为什么叫叫我第一名？这是大家很好奇的地方啦。哦，因为我在25、6岁的时候，就是陪我朋友去比赛，结果是我入围，一直达到全国，就是我唱到全国赛。然后到了我40岁的时候，我回头去想这件事情，我觉得，我最喜欢的就是唱歌，所以我就又开始一直比赛。然后中间都在打拼事业啦，对不对？就是都在工作。中间工作是什么？为了这个工作可以放弃你20几岁唱歌的梦想？立即这有啥康亏？我目前是当会计。哇，你看，真的为了梦想，一个专业的会计。站上了歌唱的舞台。好，我们透过接下来的影片，再来了解一下郑小姐的故事。其实我从小就很爱唱歌，可是因为小时候没有办法，所以就是一直到了我40岁的时候，才有了这样子的机会。
然后又刚好看到说平民巨星是不限年龄的，所以我就鼓起勇气，就是去报名参加，才勇敢去追我的梦。小时候大概我7岁的时候，爸爸做生意失败，被人家骗了200万，然后就开始负债。那因为我的家里面老二是一个极重度的一个残障的一个妹妹，所以她也需要我妈妈的照顾，所以其实经济的支柱都会在我身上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压力啦。她真的是很懂事，因为小时候我们家里真的很穷，而且我那时候在车衣服啊，她都会帮我带一个低能儿的小孩，一个最小的妹妹。五专的时候，她在学跆拳道，是因为她爸爸常常打我。自从她学那个跆拳道之后，她爸爸就不敢再动。我怎么会去嫁到一个这样的老公？我真的想不到。其实爸爸在家里面，大家都不是很爱跟他说话，不会跟他也不太跟我们沟通啦。然后，可是一直到了他100年的时候，然后他就忽然生病，然后去医院检查出来已经是癌症末期。然后那个时候我才忽然觉得说，爸爸也会离我们而去。那时候我就跟妈妈说，我们要放下一切，就是好好的送他最后的一个日子。所以在他走了以后，我就觉得说，人生其实是很无常。我现在是公司的会计，那因为现在的生活也比较稳定，然后周休2日，然后我老公知道我喜欢唱歌，所以他就很支持我。然后我的妈妈还有我的女儿，甚至连公司的老板也很支持我去参加歌唱比赛，然后可以让我圆自己的梦。本来其实就是爱唱歌而已，然后没想到居然比了破100场了，越比成绩越来越好，然后认识了很多歌唱的好朋友，他们也希望说我可以指点他们，然后就改变了我现在的生活，就是我也开始成为一个教唱的老师啊。感谢制作单位给这次的机会，那我会好好的努力，然后希望可以一圆我歌手的梦。淑静，你终于可以圆你的梦了，妈妈在这里帮你加油，加油，再加油。老婆，奶奶，加油，加油，加油！淑静老师，加油呀！哇，这样子听起来这个故事很令人感伤。真的啊，安尼讲我多唱哈。你今嘛刚才在唱歌。我今嘛我都讲话，我都唱歌。好，那你心抬杠好嘛？安尼放松一下，嘿啊，讲一下话。小时候这个为了保护妈妈，真的觉得跆拳道是一种方式吗？也不是啊，就是因为那时候因为我们家失败，我才小1而已。然后其实就是有人来讨钱的，然后他就是带了一群兄弟进来，然后爸爸就躲起来，然后妈妈就会就是跟那个人那一群人一进来，就把所有电灯都打开，然后他就说：“今仔日钱啊无要摕出来，看是要断脚还是要断手。”然后我妈妈就跟他讲说：“唔免断脚嘛，免断手，命总摕去。”其实看到那一群人你会怕，可是我觉得我妈妈怎么那么勇敢？那我们家已经那么穷，其实以前我常常说上个连贵的歪拖啊。有一次刚好有一个人他要来讨债，然后那个人进来就看到这个状况，因为我们家已经家徒四壁，什么都没有，那时候就是东西都被搬走，房子也都卖掉。然后那个人进来看到我们这样子，真这样就闪哎，然后他就跟我妈妈说：“啊不，伊讲妹妹来，你对我出来一个。”那我就想说不晓得要干嘛，他就带我去我们家附近的一个那个以前的干妈店，他就去买了1袋的东西让我提回来，然后从此以后那个人就也没有来要过债，所以其实我的心里面会觉得说，其实这个世界上真的也是有这样子的好人，然后也会有就是讨债就是很凶的人呐、啊。对，那爸爸比较不要恭维，然后伊就拢会用出手，伊拢怕。有一次就是我妈妈已经在哭卡，然后他还拿起扫把，要佮对个头佮喊落，我赶紧照回个摸，就刚好中了我的头，然后那个扫把断成2截，然后我爸爸才停手。然后我那时候我在我心里面，我不是说要打爸爸，可是我觉得我要保护我的妈妈，因为她已经很辛苦，我必须要说，她还要这样子被打，对。这个女儿真了不起，没有，辛苦你了。不会啦。可是有故事的人，就如同昌宪讲，这种人唱歌会更有韵味。
对，因为其实我刚刚就听他的声音，就觉得他的声音很干净，很美，但是又觉得他一定是经历过什么。对，就光刚刚的那几句就可以感受到。是啊，听了刚刚讲，你几家过关了啊？没有，没啦。北塞，修蛋哥还是要评鉴一下。好，那换您开始表演喽。那请问你要唱什么歌呢？无你的情批。好，我们来欣赏他精彩的演出，加油！欢迎1号郑淑静。谢谢。真多的代志，伊讲闪电是天的锁匙，锁匙打开有雨水。阿嬷不捌你，但是有一张情批写予伊，经过几十年不听开。讲啥你有愈伤心，我爱的伊要来离开，伊讲孤单上适合你，无留伴你，就当了过去，不甘心付出为好闺蜜，我爱的伊。失去意义，情批拢无你，痴心变痴迷。我甲阿嬷问，阿嬷的情批是写啥物？伊讲情人要爱无勇气，请来用你骗情意。讲情人要爱无勇气，请来用你骗分开。谢谢玉老师。谢谢郑淑静小姐会计人员今天特别站到这个舞台。各位评鉴团的老师，郑美眉唱得太好了，对我们都姓郑，也只有你叫她美眉了。对，你这个资历，我们搞不好都要叫一声姐了。第2名就是您，还讲是，请坐，请坐。郑美眉厉害的地方是呢，这个歌很容易让你就会用很爆炸性的方式唱，可是你收的地方还是收回来，收得很漂亮。然后情绪很稳，我觉得这个已经有专业级的标准了，真的是冠军嘛，叫我第1名。哎呀，不是开玩笑的第1名哦，哎，不是话给。对。今天郑小姐的表演，她在告诉你一个故事。那我觉得对于一个唱歌的人来说，尤其是对一个教唱的人来说，最难的部分是你怎么去引导你的学生，让他把心里面的话用唱的唱出来。那我觉得这件事你做到了，我很喜欢。谢谢。水啦。我觉得呢，他的这个称号啊，给我第1名，他当之无愧。原因是什么？出场前我们讲了那么多话，没有对他的情绪造成太大的波动，也就是说，他可以让自己有很棒的稳定度。因为呢，一旦情绪是稍微失控的话，其实我们在音准、在拍子就很容易会被发现。但是他却可以很沉稳的，而且娓娓道来的呈现这首歌，我觉得他真的很优秀。但是有另外一点是，我觉得可能歌唱老师吧，就是可能很专业，就是很会唱很多转音，但是因为我觉得他的故事已经够强烈了，感情也够浓厚，这首歌也很浓。我觉得如果是更直接的表达，就是也许少一点点技巧，我觉得那可能会更打动我。就好呀啦，真的。
只要在进歌地方跟副歌地方再自己区别一下，这你家的跳啊。嘿，像你妈妈咧甲你讲话同款，轻轻啊，鼓励点着就好啊，副歌再冲就可以。好，谢谢。哇，很细节的建议哈。好，但无论如何，郑淑静小姐从她小时候做别人的女儿，到现在自己当妈妈，真的是最勇敢的女人。谢谢你哈，谢谢会计师郑淑静，谢谢豆香。你觉得我刚刚表现怎么样？不错啊，唱得不错啊。真的吗？真的。因为我刚刚有哭过，所以心情还蛮激动的，所以觉得有一点点快要压抑不下来了。我对我自己的晋级没有说非常有信心，对。我对你有信心。谢谢。所以如果有晋级的话，我会努力的。1、2、3，加油！还有4个标签哦，小公主，哎，17哦。还有铁肺大船入港。好，请问黄飞你要选哪一个？什么是大船入港啊？哦，会不会是这个在港边工作的嘞？换谁哦？哎，行船的人。较早呢，做爱听行船歌的。安尼哦，比如讲，嘿，陈玉郎大哥。行船人的爱，一款的哈，有一种漂泊的感觉。8月15日一天。哦。哎，换你啊！准要离开琉球港，真好听，就好听。唔知是咪大港口的？希望是满足你的要求，好不好？好，来，我们马上呢邀请这位标签是大船入港的现身一鸣惊人。我过头去看，雄雄。才知影，哦，哎有口音呢，哎有口音哦。小呢，我们来赶快解码一下，欢迎大船入港出场。好，欢迎苏祥德先生走上属于你的 C 位，走路有阳光的感觉。哎，真的有一点你好，飘配的感觉哦。回雄路你好，你好。哎，我们这边的5位评审大师你好，是大哥你好，我是大船入港苏祥德。哎，你是在哪里跑船啊？没有啦，不是，现在已经跳船了啦。你跳船哦？跳船已经弃船了没有？因为我之前那个开热炒店。热炒店，那大船入港是我之前热炒店的名字。那间我们搞不好都有有啦，好像有印象。八德路在台北刚刚95名啊，以前95名。在场那个评审老师就有2个人去过。真的有人去过啊？有。谁？许志豪去过。昌宪哥，昌宪兄，蔡昌宪也去过。你去过，你有该会记你呢？真的哦，有印象，真的有啦，对耶。但你有跑过船吗？没有。那你这个店名是怎么来的呢？因为我觉得说大家进来我这边吃一吃，然后回去就是大家都大船入港。不管你今天来吃，或者是我今天店名，大家拢大船入港。就是我是船啊，你是港安尼啦。差不多这个意思。可他声音真的有海边的味道哎。是哪里闻到的？伊声音无，伊声音有海边有味。有。有一个气口啦，天哪，有哦，有海口腔啦，海口腔好啦，不然呢啦，我们来看一个 VCR， 再来了解一下他的故事，也许会对这个大船入港的大哥更有印象，请看。我之前的热炒店开在八德路上面，那也这样前后炒了11年，还是有很多的演艺圈的朋友。都会来找我聊天，我总是还觉得，我还有一个歌星梦还没有圆。那26岁那一年刚好遇到，一个很好的老板，他很赏识我的声音，所以呢就跟我签了5年的合约。接二连三的，还有第2家唱片公司、第3家唱片公司，一家一家的都这样垮了，所以我觉得不得不找工作。唱歌对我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意义，因为我觉得这个生活当中没有唱歌，我真的活不太下去，真的，因为我本身就很喜欢唱歌。我想要再有另外一个冲刺，就是我想要再来圆一个歌星梦。但是呢，这个歌星梦其实我背后最大的力量就是我要感谢我老婆。我觉得生命只有一次，然后呢，应该
花在最重要的事情上面，就是如何去活出你真正的样子，跟你真实的人生。经济的部分呢，在这之前我都已经全部都想好了，就是呢，我来从事做健康餐这个事业，然后全力支持他去唱歌，他偶尔呢也会来帮我的忙，然后呢多余的时间他会去练唱。啊，起起落落，坎坎坷坷，人生那白楼梯，啊，风风雨雨。其实追梦什么时候起步，真的都不算晚。那我会利用这次的机会，让所有人看到这个热炒店的老板，哇，这么会唱歌。我会利用这次机会来圆我自己的梦，大家为我加油吧！你曾经给过我生命中最幸福的一段时光。所以现在换我来全力支持你，做你的后盾，让你去做一个真正幸福的人，请你加油！讲话就开心了，好幸福哦！是啊，哎是啊，啊，你出过唱片哦？哎，唱片是之前在好久之前就出过了，然后出过几张？哎，一张口水歌，台语的口水歌，是，然后大概在8年前出过2张的出，那个有打歌的那个，哇，好厉害耶！那我记得一个老板，就是到最后都是跑3点半，我骑着机车3点半就开始跑，那持续跑了大概1年，后来他跑路了，他不晓得跑去哪里了。啊，你那时候的艺名叫做？叫做苏炳。苏炳，苏炳，那我就知道了。苏炳我听过耶，已经好久了，对。但 Holy God 仔后来去做了热炒店，又碰到了夫人。给你全力的支持，是。刚刚看到好多明星去你的店里，刚才我紧张喜问太太呢，哈。哎，对。第一张嘛，对不对？应该我比你早认识你老婆。啊，你不就？啊，不好你家仔无开和你迄落嘿。哪一阵耍某？好你家仔的。好，谢谢大哥啊！哦，看起来是个很乐观的人。最感动的是50几岁了，还愿意站上这个舞台唱自己的歌。因为我觉得唱歌是我的兴趣。是。那。唱歌是我一生最快乐的事，嘿，是这样。加油，好好唱。谢谢。今日要唱什么歌来？甲阮这个乒乓红乒乓一个。唱一条我回来啦。哎，这个好像蛮符合他对歌坛的一个关系哈。你回来啊？对。欢迎你哦。我再回来了，谢谢。欢迎苏大哥。魔力宝贝 M 周年庆好康大放送，史上最狂奖励登入宋雨欣，100万经验值天天送。无天敌的超强宠物即将登场，即刻加入魔力宝贝 M， 一起展开冒险吧！枪手、黑暗妖精、法师，能量正式激发，天堂 M 职业觉醒，即刻登入。最感动的是50几岁了，还愿意站上这个舞台唱自己的歌。因为我觉得唱歌是我的兴趣，是。那唱歌是我一生最快乐的事，嘿，是这样。加油，好好唱。谢谢。今日要唱什么歌来？甲阮这个乒乓红乒乓一个。唱一条我回来啦。哎，这个好像蛮符合他对歌坛的一个关系哈。你回来啊？对。欢迎你哦。我再回来了，谢谢。欢迎苏大哥。我回来啦，回来你身边，做人总有糊涂的一时，请你今后唔好再提起，我
我要当时向你来表示，为你为爱为着将来，提出勇气渡着我意志，但我永远在听我永远。温暖纯真的情意。我等爱啦，等爱你身边，做人总有糊涂的一时。请你今后唔好再提起，我要当时向你来表示，为你为爱为着将来，提出勇气渡着我意志，但我永远在听我。纯真的情意，为你为爱为着将来，提出勇气渡着我意志，但我永远在听我永远纯真的情意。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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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苏祥德大哥，我邓来啦！哎，小戴你来，邓来，必须邓来一个。想说唱完了，大哥，虽然您资历很深，但是还是听一下后辈的建议。拍谁哦？这算前辈，谢谢，真的是大前辈。我是他前辈啊，还只有你可以有资格。好，我是他前辈，我刹那之间感觉回到秀场时代。对，很棒哎！我们当年真的秀场就是那种感觉，就是这种感觉。还有就是他的动作跟姿势是以前40年前我们在综艺节目的时候，好原味。3机作业开始的时候这样站好好的，温温的。真的，麦克风是这样走的。哎，这个是一个时代耶，其实蛮棒的一个回忆。很久没有看到了，很怀念，很真的表演。而且那个苏大哥的那个酷水跟那个魅力，我觉得他是真的一个很有魅力的大叔。我就知影恁某是安那，甲你念调调，迄种感觉哇，就是徛起你就自信，那种对音乐的热情，那对歌唱的喜爱，就是完全透露出来。巨星的架势，所以你看太太哦，现在是太太在持家哦，太太在做健康蔬食，您出来打拼唱歌。是啊，因为他真的超支持我的。你现在对呀，那样你也敢因为我当初追他也是蛮有自信的。哎呦，感觉得出来啊。所以一样，我就唱歌给他听，他就是他现在上钩了。哦，心甘情愿现在做你的后盾，对不对？对。你上你倒位人？北港吼。所以你唱歌有一个足自然的海口腔。那个可能改不过来了啦。免改，因为我觉得你在台上整个足自在，这个自在，还有你海口腔千万唔好改。这就是你的 style。谢谢。而且你不在乎别人怎么看，我就是我。这个就是最重要的歌手的自信。谢谢。我非常喜欢你的自信，而且在台上，然后我在下面听你唱歌，我就觉得哇，我是可以很安心的去欣赏你的表演，这是一个表演，对，觉得很棒，谢谢。我觉得苏大哥是一个非常有个人特色的一个人。你看他这么不顺遂，而且这么久发这么多，他哪有不顺遂啊？店里是唱片的路，他追人家有发片哎，对呀。可是倒4家也不容易耶，倒4家也不是他倒啊，但苏大哥是有发的出来啊。可能他现在就是第2个成绩了。所以你有遗憾吗？苏大哥那时候你没办法再出片去做热潮，有遗憾？当然啦。有一点难过。因
因为我觉得我这么爱唱歌，然后讲实在唱得这么好。讲实在的，唱得这么好，我也不太清楚，因为他有啦，你绝对有谦虚耶，你绝对不是，主要是他机会一直都在手上，却没有办法持续，对不对？对。但是我觉得，你看那个时代，想要进入唱片公司真的很难。对呀。那又这种遭遇让我觉得说，哎，但是老天爷跟我开玩笑，叫我进去了又把我踢出来。对对对。啊，所以呢，一家一家这样倒到真的到最后，那个老板看到我，用跑的。我的意思是说，这么多的不顺遂，可是呢，他始终这么乐观，所以他刚刚最后告诉自己什么？他说，只要他要追梦，跟年纪无关，他就是要继续往这条路走。这是我最佩服他的地方。对了，菲姐，哎，你感觉安怎？就赞呢，赞呢哈！坚持初衷的对啊，你知道我这里家看你表演多欢喜不？一个表演家爱吸引人家去看你演出。就对了，很棒，很吸睛哈！谢谢大哥，谢谢。休息一下，苏祥德大哥来自热炒店的前老板。哇，今天这2个职业都已经很特别了，几个会计耶，几个插财，出财，对啊，好厉害，5岁10岁嘞，还有3个哈，够啥？17铁肺小公主，你要选多几个？啊，无选一个小公主好啊。换一下口味嘛，甜美小公主这个 hashtag 的歌声如何？一鸣惊人。为纯白的茉莉花，盛开在琥珀色月牙。哦，声音很清亮哎，应该是个小朋友来的。欢迎小公主出场。好，小妹妹，请站到舞台中央哦。今天舞台上只有你一个人。主持人好，评审老师好，大家好，我是甜美小公主张雨静。好，雨静你好。啊，你为什么被叫成甜美小公主呢？是谁这样叫你的？上台湾的门望，胡瓜哥哥叫，就是取名。哦，在瓜哥，你上瓜哥节目的时候，他这样取你的。然后你就一路用到现在这样子。对。哦，这小公主怎么样爱音乐呢？来看看她的故事。我是甜美小公主张雨静，今年就读小学4年级。我很享受舞台，还有大家的掌声。阿公以前有在学社区的歌唱班，然后呢，他就是会带那种 DVD 回来，然后就陪着阿公一起学唱歌。之后，阿公就带我去歌唱班学看看。一开始很害羞，都不敢进去。学了一段时间之后，就觉得唱歌蛮好玩的。老师发现讲有这个唱歌的天分伊就讲阿公啊，这个囡仔会栽培一咯，你就好好栽培安尼啦。我讲，毋过行这条路是足忝啊。伊讲这个囡仔真正有迄个唱歌的天分，这个歌唱路就这个老师拢咧指导，伊也足肯学，也要学钢琴，也要学二胡，也要学跳舞，也要补习。伊的时间实在讲是做无用啊。除了余震了，开始举这个麦克风了，阿公就放麦啊啦，阿公就放麦，因为笑不赢呀，麦闹开啦。我的梦想是希望能唱跨年演唱会，这个目标我今年达成了，我唱了2020台南跨年演唱会。哇塞！下台的那一刻，我就说好累哦，很紧张。可是现在想，感觉很开心，然后也蛮充实的。基本上这条路是无介好行啦，我是对伊较严格啊，无希望伊爱清清彩彩有白笑笑安尼啊。这届比赛我不管输啊赢，我希望雨静全力以赴去甲伊拼，哎呀，加油！我很谢谢家人栽培我，希望这次参加平民巨星的比赛，可以让更多人认识我，还有听到我的歌声。甜美小公主张雨静，加油加油加油！耶！
要很谢谢阿公哎，阿公是你最大的歌迷跟推手，对不对？阿公也很能唱哦。对，哦，唱国语还是台语歌？台语哎，应该是台语啦。为了他封麦了。对，封麦。哦，好，你要唱什么歌？爱情的美。哦，也是台语歌是吧？欢迎可爱的妹妹，她叫张雨静，加油！黄昏的天边带着寂寞的味，因为你无在阮身边。袂停的雨水思念我的关心，想起来走找你。快乐的心情随风飞去倒位，靠条查某人的味，目屎点目睭的面洗来洗去，伫无着的伤心。因为爱一直无放袂记，亲像金甘拿糖的味。因为你就是我的空气，予我袂晓喘开。一首歌唱来总有五色杂味，酸酸苦苦甜甜。因为爱一直无放袂记，亲像金甘拿糖的味。因为你就是我的空气，予我袂晓喘开。一首歌唱来总有五色杂味，酸酸苦苦甜甜。果然是舞蹈出身的，另外他敢自己编舞编得很美哦。我听你的歌，哥哥都要蛀牙了，太甜了，真的太甜，就甜啊。我觉得你要继续保持你喜欢唱歌这件事情，然后叔叔提醒你，你真的喜欢唱歌这件事情的话，多听真的是对的，然后听各式各样的歌，你就可以最后才可以找到自己最喜欢什么样类型的歌。对，去无存菁。他这个年纪诠释刚刚那首歌，好像会有一点点尴尬，太早了一点，超龄哦，有一点超龄，就是说他让我觉得印象停留在。他唱一些很轻快的歌，例如我没讲，比如心灰灰啊那种，可能就很适合他的样子，所以我会比较期待他唱适合他年纪的。同意曲风。我觉得你的声音很好听，非常的甜，但是我觉得在选曲上，在表演上，可能你要做一些我觉得真正符合你自己想要的，就是而不是为了想说这首歌适合比赛，或者是我今天这个表演会大家觉得很棒。我觉得很多时候，唱歌是一个表达自己。对，我在很小的时候唱歌也可能没有办法去理解这一切，但是如果你今天来这个舞台，有我们这样给你意见，我觉得可以让你提早领悟这件事情，打从内心的去做这个表演。大家在台下看的时候，是自然而然是被你吸引的，而不是觉得说，你一切都设计很好，然后你唱得很好，对，但是一切就是很好没了。对，加油，谢谢。我觉得雨静就是太理性。他感觉就是可能真的太懂事了，而且出来表演了很多年，所以他累积的这些经验，让他在舞台上可以很自在。但是就像大家讲的，多去感受可能
你真正喜欢的东西再去表演出来，哦，我们的感受也可能会更好。虽然你的身段、你的歌声都很美，但可能就差这么一点点的，我们彼此从音乐里面可以沟通到的东西。你在舞蹈方面跟你唱歌方面其实有2个很大的差别。你在表演、在舞蹈、在举手投足，你非常有自信。啊，唱歌声音是没有问题，可是在里面我唔知你了解伊歌词的艺术高对，对，可能有一点点落差。啊，脸部表情就稍微不太对了一点。嘿呀，啊，不过这个讲伤这个伤严格啊，因为毕竟他4年级。大多数的小朋友都想赶快长大。对哈，不要太快长大。对对对。有时候。要快乐一点。谢谢你，你还是做了一个很厉害的表演，以这个年纪。谢谢雨静，可爱的小甜心。好。我觉得刚刚的表现还可以，但是太过紧张，没有达到心中的满分。希望下一首可以更好。我对晋级有信心，加油！接下来还有2个标签，让黄飞来看一下，17、17，或是铁肺歌后，请选择。这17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对啊，17到底是啥？17我以前我去做那个走猎孙，我有一个号码，我嘛多喝台新17号。你说你在？我在助理的时候。洗头发的时候。对，洗头发。你的助理的小妹号码是17号。17啦，台新啊，对啊。这拄好。嘿啊。拄好呢。啊，这个干我那个洗头呀。哦。哎呦。哎呦。说不定我们就是有号码嘛。故意因为你来找一个也是17号的洗头小妹。会不会也是洗头妹？看母家搞，来，好啦，那我们就来看看到底17她的歌声如何。来 #17小姐一鸣惊人。炮啊声，催阮着来去行，一声卡千斤重不轻行，难舍目屎早就已经满，可怜人后甘愿我无声。欢迎李小姐出场。4号李淑华，请站到舞台的 C 位，起立舞台，欢迎。焦哥好，菲姐好，各位评鉴团的评审们，大家好。你好，我是淑华。淑华，为什么你是17？这个是大家最奇怪纳闷的这个标签。不是直播。哦，那是什么？美容美华，不是洗头小妹的号码。对，但是呢，17呢，就是我现在这个工作的行业啊，我已经做了17年了。了解。对，做什么还没讲？对，我在银行。银行呢是我在大学的时候，我就一直想要就是进入银行这个行业。对，那为什么会想要进入银行这个行业呢？其实我刚才有听到那个静兰姐的故事嘛。我当下真的有点身同感受啦，因为自己小时候的时候呢，其实家境也不是这么的优渥，然后所以呢，就是从国中啊、高中啊到大学的这个阶段，其实我都是半工半读的。在大学要毕业之前，我就赶快去投履历了。先找一个稳定工作，对不对？我希望就是说，这个工作是稳定的，养活自己先重要。对，然后薪水固定。然后我除了就是不要给家人负担之外，我也希望能够负担就是家庭的一些贴补一些家计，真了不起。其实很多人都跟他一样啊，为了家庭啊，为了养活自己，照顾家庭的生计，牺牲自己的梦想，但终究他还是站上这个舞台，以一个银行的这个从业人员、理财专员的身份，对不对？好，我们先来看看他的故事到底有多爱音乐。我目前的工作呢是从事金融服务业，然后是理财专员顾问一职。那这个工作我做了17年，提供呢客人就是一些理财方面的一些资讯，那帮客人做好一个完善的一个规划，即使可以呢透过一些保本保息的海外债的一些配置呢，达到一些稳定利息的这个部位，而且这个部位的部分可以把您锁定在一个固定配息票面4%的一个配息率，每个月呢都有很稳定的金流进来。这段时间呢累积了不少的客人，也累积了不少的好朋友。所以我非常热爱这份金融服务业的工作。那因为本身呢，我不会喝酒，跳舞呢更凄惨，
但是呢，我有个强项，就是我会唱歌。所以也因为我会唱歌的关系呢，所以我跟老板之间的关系呢，其实是还蛮不错的。唱歌这件事情是我从我3岁的时候呢，就开始有这个潜能出现了。好，因为我会一直抓着麦克风不放，跟其他的小朋友不一样。一直到我国小，是我第一次参加歌唱比赛，而且还是我自己去报名。既然我有那么好的歌喉，我就是要在电视台让人家看到啊。那刚好那时候有个节目非常夯，就是那个五灯奖。我就是第一次去参加五灯奖，还3度评手，所以从那时候开始就接触电视台的比赛。然后我刚好看到《贫民巨星》，刚好有这样的一个机会，所以我又自己去报名了这个歌唱比赛。那我希望呢，能够就是有自己的一张 EP， 然后以后以后也可以自己拿出来说，你看我有自己的一个作品，我觉得还蛮棒的，就是人生当中很值得去做的一件事情。我们是从那种歌唱比赛认识的。然后一开始就听到他的歌声啊，哇，好好听哦！从那时候就开始有点计划性想要追求他。老公喜欢唱歌，而且我也是因为唱歌认识了我老公。他的工作是很令人敬佩的工作，我自己也很敬佩，因为他是消防员。消防员在队上的话都是24小时待命的，就这样子会比较少相处的一个时间啦。然后我们平常的休闲活动，家里无非就是家里有卡拉 OK 嘛，对不对？就是可以唱唱歌。老公的歌声呢不错啊，那当然我是更好的啊，因为我是他的师傅啊。我真的很开心，就是能够参加《贫民巨星》这个比赛，而且非常开心。我真的很惊讶我自己会录取，我会把握这一次的机会，好好展现自己的实力，然后希望能够圆小时候的梦想，能够有EP发行这个机会。老婆加油，相信你可以的。等你成功之后再换我去，让我们成为歌坛上的神雕侠侣。太棒了！好，这是我们也很希望看到的，很棒。夫妻爱唱歌。今天来到这里好像很开心，是不是？我真的很开心。其实啊，焦哥，我要再讲一件事情，就是我进银行的时候呢，因为每一年的银行都有忘年会，然后呢，我每一次啊都是坐在下面，然后这样子。那好不容易去年呢，我就有机会上台表演。重点是每一年的主持人呢都是焦哥，那我也很期待今年的主持人的话，会不会也是焦哥？想要跟焦哥同台。结果呢，今年不是焦哥。你上台的那一年刚好我就没主持，就是没有在那一场。我就一直在躲你啊。没想到还是见到了而且很开心，因为今天不止就是说，我很感谢《贫民巨星》这个舞台，今天不只是跟焦哥，还有跟我菲姐。还有那个各位评审团，我觉得很开心。我真的觉得真的谢谢制作单位，谢谢。谢谢你来，而且你好棒，你因为唱歌比赛找到了老公真的，我真的哇，音乐对你来讲太重要了。我找到一个很好的老公，太棒。很体贴，他的行业也是非常的伟大。那我很谢谢他，因为有时候压力是真的很大，银行业压力真的很大，有时候就是脾气一来就不知道往谁，就是往那边跳。但是他都能够体谅我，所以我真的很谢谢他。然后他每一次也都会陪我来比赛，也很支持我。今年有来吗？今年有来。哇，最伟大的消防员大哥要向他致敬一样谢谢你辛苦你了最佳的这个贤内助哎呀，他算他的后盾嘛，算这样算贤内。好，希望今天有满满的收获。最重要的事情是在事业有成之后，再来圆一个歌唱的梦。对。好，就问你要唱什么歌？我要唱江蕙的放袂开。好，我们欢迎这位理财专员的表演，放袂开，加油！失恋的人总是空虚，思念总是困袂去。喝一杯无味的白滚水，沉醉在褪色的旧相片，将你的批心留伫身边，证明我永远爱你。嗅着你流落来的香水，闻着你无留感觉的味。你明明知影我对你放袂开。
偏叫我来想你，我看在眼内疼你心，敢讲想你是我心碎的开始。你明明知影我对你放袂开，为何偏偏叫我来分离？我免开迄段用心的日子，我写的念的拢是你。你明明知影我对你放袂开，为何偏偏叫我来想你？我看在眼内疼你心，敢讲想你是我心碎的开始。谢谢。好，在银行业17年的李淑华小姐的表演，5位老师觉得这个淑华呢，唱得非常的好，很稳，感觉你在家里面练歌练得很够。对，老公常常陪你练歌嘛。但是有点可惜的是，我觉得我听到太多江蕙的影子。对，所以可能你还要再花一点时间去找自己的特色，让别人觉得，哎，你就是你。你的声音无可取代。好，谢谢谢谢。它算是一个很完整的一个演出，可是如果到细节，坦白说，你还有很多必须要去琢磨，如何去感动你的听众，这个功课是你现在必须要做的事情，这是我给他的建议。好，谢谢。因为我也觉得是情感面的问题，因为就是听你的故事，其实真的很幸福。那跟歌曲的情感真的比较难贴近。虽然你的歌声真的很美，也可以感受到你的客户如果听到你的歌声，会觉得我愿意买单。但是买单下单好啊，一样。但是如果以说站在这个舞台，开餐厅的买单呢，那是头前的热潮。我要紧啦，我意思恁了解好啦，了解啦。嘿啊，非得就是爱甲徛在这个舞台顶，想要表现的感觉，迄是无同款，所以爱家己去感受一下。好，谢谢。其实啊，你从他们的内容就知道，他们觉得你的技巧已经无从挑剔了。你了解那个反面的话，就这个意思。我了解。黄飞来，你功能股啊。整体表现真的很好，但我觉得你挑歌方面可以再选适合你自己一点的，可能密密麻麻对你来说不是你的强项。对，字太多，要少一点，像王昭君那种，一个字唱好几个拍子。铺陈啊，对，可能听起来，因为感觉讲你的叙述的方式会比较好一点。有时候歌唱比赛，你要选你的强项会更好。谢谢，对，很好的建议耶，这个是很棒的收获啊，谢谢你，谢谢淑华，谢谢勇敢的追梦者。很感动哎，在他自己的领域，他已经是个大咖了。对，但今天愿意了放下身段站在这里，我们来看最后一个，来回想一下，刚刚还没有选到的就是铁肺。剩一个啊，这我无的嘛，因为我无铁肺。你客气，你欠虚啦。无啊。我们来听听他的声音哈。最后一位登场的铁肺歌后，一鸣惊人，请发声。有些伤痕像场大火，把心烧伤，难以复活。哇，这下嘉伟开心啦！第一个是国语歌，第二个还唱他的歌，欢迎他出场。欢迎第5位铁肺歌后站到舞台中央。主持人好，各位老师大家好，我叫宋家珍，今年16岁。哇，这个16岁哦，今天算是也是小朋友级的。哎，为什么叫铁肺歌后嘞？就之前上节目就有很多主持人就说我的声音就很像大炮。对，是大炮，那李佳薇算什么？他超级大炮，巨炮。佳薇听完刚刚那2句的感想是？我其实有点吓到就是因为其实一般歌唱比赛不太会听到我的歌，因为大家都觉得唱我的歌是有点自杀的概念，对。但是我欣赏你的勇敢，对。好，那我们来看看16岁的妹妹，她对于音乐的热爱是从哪里开始的？我叫宋家珍，今年16岁。
现在就读中敬高职音乐科，主修法国号跟声乐，副修钢琴。以后想当一名能感动大家的歌手。爸爸是歌唱协会理事长，我们全家人最大的休闲娱乐就是一起唱歌。在小时候3年级的时候，爸爸帮我报名了歌唱班，然后就学了唱歌，然后就一路唱到现在。也发现唱歌还蛮好玩的。在小学2年级的时候，我比了人生中第1场歌唱比赛，之后我就爱上了，一路上就比到现在，比了9年，然后拿了57座奖杯。所以从小到大，我的生活其实跟音乐息息相关。他对音乐方面啊也非常有天分。当然，我们找到相关的科系音乐科让他就读。为了他，我们让他住校让他有更多的时间去练习。我们家也是做早餐店的，那当然呢我们希望他假日的时候回来早餐店帮忙哦。算了，50，我一半吐司在这里了。很谢谢爸爸妈妈就一路上的支持和陪伴，给我那么多资源，都努力那么久了，希望每次的比赛都能达到自己的目标跟标准，然后一次比一次更好。我会尽全力成为爸爸妈妈的骄傲。家珍你比赛也有上百场了哦，爸爸妈妈看到你的努力，所以说我们对你有信心，加油！原来是个音乐人呢。第一个他会钢琴，会法国号然后50几个讲座，57，怎么可能会有这么多啦？你才16岁，你每个礼拜都去比赛是吗？没有。那是什么？怎么拿来的？歌唱类的吗？还是演奏类的？演奏有吗？演奏我还没有比过。所以你就是一直到处比赛这样子。对。最高纪录最忙的时候是什么时候？你有印象？前年。多密集？大概多密集？大概我比10几场，然后有10座奖杯。1年10几场。对。哇塞，好强哦！而且他是真的有歌唱底子的。如果我没有看错的话，你的资料说你是女高音呐？对，我在合唱团是女高音，是唱什么歌剧的那种吗？对。哇塞！今天来到这里呢，好好表现一下哦。你要唱什么歌啊？唱《温情无人可比》。欢迎宋家珍的表演，加油！时常有人问起，一生中上爱思念是倒一位？我无念在阮身边，只有爸爸照顾阮过日子。这人生。茫茫亲像海水，有时想带顶飞飞出去。看着爸爸为阮打拼赚钱，嘛将辛苦挂在嘴边。爸爸呀，是我。心内不敢来讲出嘴，爸爸哟，阮会拥抱你，深深阮情无人可比。
谢家珍哇！本来想说一个高职的年轻少女，搞不好会唱什么邓紫棋，就唱孙淑妹哦。来，五位有什么感想？我觉得他打破了一个迷思，是非常好的。学声乐的人唱歌不一定会这么的，就是死板。然后很多人以前也唱过 soprano 啊，所以我告诉你，萧煌奇也是声乐的哦，他也还好。所以我要早就打破了这个事情。但是我要说的是，他在这个年纪，他就能够去跨越这个跨界，因为我认同，对不对？因为很多学声乐的人，他去唱流行歌是到了一个年纪之后，他才会把声乐学的那些东西放下，并且运用在唱流行歌的方法上。然后很多唱流行歌的歌手没有办法去唱声乐。我觉得你2件事情可以融会贯通的很好，而且在这个年纪，我觉得非常棒。然后第二个是，我觉得你的这个歌也选得蛮好的。很多美眉们如果唱一个很超龄的歌，我会觉得很鸡皮疙瘩。可是我觉得这首歌好像情感上是很适合你的，所以我很喜欢你的这个。我也觉得，你是有什么历练，是不是？感情上的就是怎么会唱的这么的，就是很感觉就是你的故事的那种感觉。因为平常比赛都是爸爸带我去，然后这是给爸爸的歌，对，给爸爸的歌。对，就是对。那你跟爸爸的感情是非常好的，对是不是？就那种感情是血浓于水，所以今天爸爸也有来，对不对？有。哇，来，让爸爸也露个脸。早餐店的老板你好，你好，他谢谢外号叫送早餐啊，对，因为他姓宋，对不对？宋早餐先生你好，早餐先生，好，给你个辛苦，做早餐店很辛苦的，比我们都早起啊，对，还要送早餐，对，还要送早餐，还要送女儿来8大电视台，好，对，谢谢，卖完送过来，哦，真感动，以后家长都坐在我们旁边了，对，其实很感动哦，大家这个看到自己女儿发光。这个意见非常好。我觉得很棒就是一般如果是铁肺的话，大家会觉得说你声音很短杠啊怎么样？但是刚刚那一首歌，我觉得恰如其分，然后整个情感面上也不会过多，我觉得就刚刚好，所以我会有点期待你唱中文歌的样子，去国语歌。我觉得我看到一个部分哈，是刚才前面都没有说的，就是他的表情。有的时候我们在唱歌的时候，你唱到开心的时候，你嘴巴会微笑；唱到悲伤的时候，你会悲伤的情感。可是我刚才注意看你有一段有露出很甜美的笑容，就是唱到甜蜜的地方。我觉得这个是很厉害的，就是你在唱歌的时候，把你的真感情放进去的时候，它才会真实的呈现。表情其实是唱歌里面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因为我刚刚一开头就讲，因为真实的东西才可以打动我。那我觉得他真的把感情这一块处理得很好，虽然我可能没有对他太多了解，但是他给出来的声音跟表情是可以直接就是进到我的内心，我可以感受到的，而且他真的是我今天听到我可以最直接感动。好，谢谢几位老师。哎，黄飞，你坐在这个位置啊，听得最清楚，看表情看得最明显，你的感想是什么？很好，答一个所在呢，你的咬字，对，你的爸爸大一点，爸爸哟，爸爸是山，用大声唱出来，伊是你强力的后盾，深深温情，深深温情，唔是亲亲，你等于看你是唱亲亲哦，亲亲，这两个所在改真好。谢谢。哇，弹对啊呢！你在那上课，给你上课呢。谢谢黄老师，谢谢特别好。谢谢第5位，你也等了好久了，感谢你的表演哈，谢谢。好，那请留步哦，我们把其他4位选手一起请上台，5选3即将开始。让老师黄飞再重新看一下5位选手，回想他们的表演。5位只有3个可以晋级到第2阶段，唱第2首歌。失去意义，情花拢无你，痴心变痴迷。为你为爱为着将来，提出勇气渡着我一生，但愿永远提着我。
会念的拢是你，爸爸呀，是我爱你，藏在阮心内，不敢来讲出嘴。各就各位，现在5位选手，我们先让黄飞老师再想一下，有没有想帮他们拉票的？我很喜欢5号，但是我真的要为1号选手拉票，因为我觉得他的歌声很有故事性。OK，他是用生命在表演的。我想帮2号大哥拉票。薯饼大哥，我觉得看他表演是享受的，就是感受到他整个在台上的那种魅力。我觉得那个魅力是不是每一个人都产生得到的？就是今天的参赛者里面，他散发的那个魅力，巨星的架势，对不对？秀场的就是巨星 style，平对不对？民巨星 Yes。 5号，你不要担心，你有我，不管我的拉票会不会影响菲姐最后的决定，我超看好你。哎呀，我要帮那个大小甜心小公主拉票，想想看，人家小年纪，未来多不可期呀！好，我一定要帮我们的这个理财专员拉票。你也要拉？我不能拉，是不是？不能吗是有规定不能拉。我告诉你，拉连摄影大哥啊，你要帮谁拉？大哥，你帮谁拉？用坏嘛？哎，摄影大哥帮忙2号。我跟你讲，每个人都各有所好。我告诉你，我还是要强调平民巨星，他的工作是这样子稳定的，但他愿意站到这里归零唱歌，这个是我们节目的宗旨。哎呦，对啊，列了解啊。平民。啊，今晚唱歌听的是你啊，莫咧笑的是你啊。现在我们把现场交给今天的大来宾，歌坛天后黄飞。我的选择是枪手、黑暗妖精、法师，能量正式激发。天堂 M 职业觉醒，即刻登入。魔力宝贝 M 周年庆好康大放送，史上最狂奖励登入宋雨欣，100万经验值天天送，无天敌的超强宠物即将登场，即刻加入魔力宝贝 M， 一起展开冒险吧！啊，今晚唱歌听的是你啊，莫咧笑的是你啊。现在我们把现场交给今天的大来宾，歌坛天后黄飞。我的选择是2号。第一个入榜的是2号，苏品大哥苏祥德先生。第2位晋级者3号。恭喜张雨静小妹妹。飞票嘞。 5号。恭喜宋家珍进入第2阶段。耶，晋级了，好开心！下一首歌加油，好好表现。终于成功晋级了，终于放下心里的那块大石头。希望下一首歌可以更加加油，加油！哇，真的是太棒了，终于晋级了！啊，评审老师真的是太有眼光了，今天选我真的是太高兴了。所以观众朋友再给我再次的鼓励，谢谢。第2轮的比赛马上开始，首先是苏祥德大哥，你要唱什么歌？我现在为大家带来一首《飘浪的海沙》。好，准备，谢谢。开始。海沙跟着海水滚加，有时海济，有时可欢。世事无常，和平飘浪颠颠踏踏，有
浮沉沉起落无定。啊，人生奔波走总的命，我头过去风吹无惊。啊，世间不过短短一逝，我头看亲像飘浪的海沙。一条海沙拖来抹去的命，有时愈水，有时破碎啊。世事无常，繁华路飘落的沙，将袂也是万年风夏。啊，人生不过走总的命，我头过去风吹无惊。啊，世间不过短短一逝，我头看亲像飘浪的海沙。谢谢，谢谢豆虾，谢谢感谢苏祥德大哥，休蛋的啦，邓来啦，你哪叫光时间对呢，来，我们稍微看看大家有没有什么感想，然后第二个歌曲的表演，詹雅雯的作品，雅雯老师的歌哦，他是很有个人特色，很多人在唱他的歌的时候，很容易会唱成他的样子，但是苏炳大哥没有被这个框架框住，你还是你自己，你有你的特色。我是感觉你唱歌自在这件代志，你永远拢爱保持这个代志。这代志不管吼，今仔的结果是不是有选到你，还是你日后是不是还有机会去出唱片，你唱歌自在这件代志，你千万唔通放袂记，因为我看你唱歌，我嘛就欢喜的。谢谢，好，我记在心里。善用自己的专长就对了。我感觉你的金歌足厉害，虽然这首歌是一首足简单的歌，但是你咧发啊的音真好听，内底尾啊的啊的音，你每一个拢交代了足好。谢谢。再次谢谢苏大哥，都谢谢罗兰，谢谢大家，谢谢。好，依照数字的安排，接下来就是排序第3号的张雨静小妹妹再次登台，欢迎张雨静。10岁哦，真的太厉害了，国小的同学。好，接下来这首歌你要唱哪一个歌星的作品？佳佳国语歌。什么歌？命运。好，加油，请开始。能不能蒙上眼睛就可以不伤心？能不能脱下面具还可以很安心？如果不是遇见你，我不可能相信生命有一种一定要爱下去。爱可以相知相许，相依为命，却听天由命。爱可以心有灵犀，动魄惊心，却难以抗拒流星的宿命。我属于你的注定，不属于我的命运。不要命，
有梦能紧紧抱着你，爱写出我的诗经，算不出我的命运。你给我的谜，下一辈子再还你。我属于你的注定，不属于我的命运。不要命，不离不弃，暴风雨里静静的雨息，爱写出我的诗经，算不出我的命运。你借我的谜还给天地，还给谢谢于静，哇，这个完全跟前面的气氛是不太一样的一个作品哈。几位评鉴团的老师，刚才在后面已经那种吵成一团了，怎么了？一直在讲，觉得美眉有点，这个歌对你来有点太大了，你知道，有点 hold 不住。我现在回去看我小时候比赛唱的那些歌，我都会头皮发麻，因为我当时就是原来这些歌手怎么唱，我就照着那样唱。可是我长大之后才发现，太超龄了。它不是我的情感，我对这些歌完全不认识、不了解。那我觉得你也要开始去想这件事情。但我觉得你因为很有天分，然后你声音也很好听，我觉得你可以在这个年纪就开始去想这件事。你以后可以唱歌唱很久很久。谢谢。我觉得在有些人是唱法上比较超龄，但其实你没有，你还是很稚嫩的声音。所以我觉得你应该选一些比较适合你自己的歌。我觉得反而是选曲上比较不适合你，你要再多听一点，然后再多挑选一点。对，谢谢。字面上的词义，你要去懂它，不懂的话，你看要问爸爸、问阿公，就是让你可以懂它的意思，你再去选择你要唱哪一首歌。谢谢。好，谢谢张宇静，休息一下。马上欢迎今天最后一位的选手，第2轮的比赛，宋家珍再次回到舞台上来。同样也是非常年轻的高中生啊！来，宋家珍，第2首你要选什么歌？叶子啊，那个阿桑的叶子、啊。对，好，很有味道的作品，请开始。叶子是不会飞翔的翅膀，翅膀是落在天上的叶子。天堂原来应该不是妄想，只是我早已经遗忘当初怎么开始飞翔。孤单是一个人的狂欢，狂欢是一个人的孤单。爱情原来的开始是陪伴，但是我也渐渐的遗忘当初是怎样有人陪伴我，一个人吃饭旅行，到处走走停停，也一个人看书写信，自己对我叹息，只是心又飘到了哪里，就连自己看也看不清。我想我不仅仅是失去你，我一个人吃饭旅行，到处走走停停，也一个人看书
写信自己对话谈心，只是心又飘到了哪里，就连自己看也看不清。我想我不仅仅是失去你，叶子是不会飞翔的翅膀，翅膀是落在天上的叶子。家珍好，经典的歌啊，意境也很美。那几位听完之后的感想是什么？我会建议你在句子的分句去下点功夫。你可能对于歌词上怎么断句，你可以再多做一点设计，因为你可能每一句的结尾都有一点像，然后哪里。每一次都是这样，可能在这些层次上，你可以多做一点大胆的尝试，让那个层次的变化再大一点，因为你的能力上可以 handle 这件事。谢谢。我觉得你需要思考怎么去唱歌。有的时候唱歌不是只是靠天分和嗓音，有的时候你会去想说这个故事要怎么讲。唱歌其实有个起承转折，你怎么样开始，怎么样中间的高潮到后面的结尾，我觉得我一直期待你的结尾，但是有一点点小失望，因为它跟开头很像，所以你可能要在讲故事的时候稍微有一个过程，那就会更完整。谢谢老师。但是我听家珍唱，我除了当然，我觉得那个断句还有那个层次的问题，可能真的需要改进。但是我觉得他有想法，想要表现这首歌，所以我听到我会觉得，有些地方会让我觉得有点酸酸的那种感触，所以就是有去感受到这一点，我就觉得蛮好的。谢谢老师。你的一个抢拍，让你的心情整个都乱了，有一点没有排好你的东西。以后你不管在台上表演，你词错了也好，音也不对，你要考虑到你后面怎么去做，临危不乱。OK。加油！好，谢谢。来，请在台上稍后马上欢迎另外2位选手一起上台来3选1。本周的周冠军可以晋级到月冠军赛，同时还可以跟黄飞老师合唱一首歌，作为人生非常重要的纪念哈。黄飞老师，请选择。好难，不要看我们，不用看我们，真的非常难，没有用，对，没有用，我们只是乱讲。你看我们，你会更乱而已。对。我的选择是苏祥德大哥。恭喜2号54岁的热炒店陈老板，谢谢，我们也非常谢谢2位小朋友，绝对是后市看涨，对，真的前途不可限量。谢谢你你们2位来参赛，谢谢。好，那也恭喜苏大哥，请站到舞台的 C 位，有什么得奖感言吗？待会就要跟黄飞合唱一首歌。这个是最后面的奖，就是跟对，很开心，灰熊路好唱这条歌，等很久，也练很久了。OK， 准备很久，这个等这一天等很久了，对不对？当然哦。有没有什么话对太太说？她这么挺你。老婆真的蛮辛苦你的。那在这边呢，我已经3选1过关了，谢谢你的支持，谢谢老婆，谢谢。好，我们也谢谢评鉴团的5位老师，谢谢。最后我们就把节目交给非常女黄飞还有苏大哥，谢谢。谢谢。棒主人的话，喂。敢是有人在创治，偷摕奇怪的真心。耳机里面再大一点。你若风台，我让你歹个性，你欢喜笑咪咪。歹性地，吼。你若风台，我让你歹性地，你欢喜笑咪咪。你欢喜笑咪咪。淘汰我就会往这边走一点点，靠近你一些。
好，可以，谢谢。好。是有人在创治，偷摕去我的真心，哪会有人予阮照三顿相思，半暝又搁来失眠。爱的礼物送袂停，予你开百花公司。你若风台，我让你歹性地。你欢喜笑眯眯，你问我敢有介意你这款的男生？伊头咧咧，心花花真歹势，满面红记记。我爱你爱甲甜甜甜，我听你听甲甜甜甜，爱情哪会这呢水？我一定宝贝你一年过一年。我爱你爱甲甜甜甜，我笑你笑甲咪咪咪，两人同心过日子，幸福就是一生有我有你。我爱你爱甲甜甜甜，我听你听甲甜甜甜。感情哪会这呢水？我一定宝贝你一年过一年。我爱你爱甲甜甜甜，我笑你笑甲咪咪咪，两人同心过日子，幸福就是一生有我有你。哦，给我一杯忘情水，还我一双无双臂。啊，好笑啊！太帅了，太帅了，太好笑。我会无脑喜欢他的声音哎，我喜欢刘德华。我现在在台北市政府警察局服务，我是一位警察。哎，林俊逸说在路上遇到过他，你是不是在信义区服务？对对。他跟你在下过单，对不对？我的真心。Bravo！ 哇，整个人，这是警察吗？天哪，是警察可以这样子吗？警察，好可爱哦，他唱歌觉得很可爱啊。觉得你好像真的从画里走出来。他很像巩俐，他那个广告多美啊，超美的。我以为那是日本人。无可置疑的，刚刚这一段是非常完整，而且已经准备好站到舞台上的一段表演。鸡皮疙瘩都上来了，你做到了，连呼吸都像在唱歌，架势真的很有巨星。是。我真的要替平民巨星讲，你们太厉害了！怎么可以找到这种各种不同类型的歌手？刚刚还有工程师、警察嘞，是。枪手、黑暗妖精、法师，能量正式激发，天堂 M 职业觉醒即刻登入。